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米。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件小事，也是一个小意外，是让我哭笑不得的小事。我刚刚本来打算想做菜，然后放一些油，在拧这个瓶盖的时候，变成这样了。所以我也在想，用什么方法才能把这个东西拿出来呀？刚刚我本来是想用剪刀啊，或者是什么夹子啊，把它夹出来，然后再往下按的时候，不小心给它按下去了，所以现在那个东西已经掉在这里面了。生活当中总是能出现这种意外，然后我把它倒到锅里面。然后闻着一股是醋的味道，我就在想，怎么是醋的味道呢？结果，它就是醋，因为这三个瓶子是装在一起的嘛，我已经用了一个，已经用了一瓶，然后这个瓶嘛，是在这样的，这个瓶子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以为他们三个瓶子都是那个，都是油，然后没想到这个是醋，这个是油，那这个的话应该也是油了。生活中的意外。生活当中总是会出现一些小意外，而这些小意外呢，其实归根结底呢，是自己的马虎、自己的粗心所引起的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希望大家不要像我一样这么马虎、这么粗心，做事情一定要细心。到目前为止，挪威被确诊的人数是4593人，然后是有35人死亡。根据挪威的一些数据表示，挪威现在平均每天的被确诊的人数要比上一周减少很多，也就是说，政府实行的封国还有让民众待在家里面的这个规定有效果了。希望大家能尽量待在家里面就待在家里面。我是小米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